哈哈哈哈，搁这看着我呢啊，搁这看着我呢，好好好好好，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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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好好好好好！哎呀，这家伙的看上我了，这家伙啊，看上我了，哥们儿，我俩杠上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好。我刚才掉线了，干啥呀？能杀我呀你？来，干将出来了，让我宰你一手。他出来就死啊！回家了。不是哥们儿，那你看看地图呗。他每次为什么都没人来，没人说？他非得跟你说，那你看看地图不行吗？那地图是摆设呀，你打的时候方便看地图吗？那你就别打，发育。你来死那个，干啥呀？我光顾瞅李白了，你们看这小干将怎么事儿？小干将残血，让我打你一下。哎，好宝宝，看到干将回家了，兄弟们，赶紧把他防御塔给他开掉。小墨子给我小机器人控上，现在玩啥都出肉了啊！肉装韩信，肉装李白，夸夸的。妈呀，完了！哎，我必须奖励他一手金身啊！你盯上我了是不是？哎呀，这兵线上还出来了，你整死我吧，来吧！我这回我不露头了，我偷塔去，我不打团了。有能你就抓我啊！有能我就让他抓。这回我要跟他俩玩点埋汰的呢。本来我寻思这把挺顺，我寻思别偷塔了，这俩打团盯着干我。咋的？李白追我吧，追吧，追！不是这你大招也能掏上我？整死我吧！我现金流米莱迪，我就是整死我吧，来吧，就抓我啊，可劲儿抓啊！他就这么抓我，我家就能赢，兄弟们，你信不信？让他抓啊！呀哈，呀又跑这儿来了啊！好，你就可劲儿抓我哪吒啊！这把我就使劲送，我看你到底能看我到啥时候啊！我就不信了，他就一直看着我，是不是？你就看着啊！这刘禅也开始偷了，你也开始偷塔了，那咱就都偷塔呗，家没人守了。哎呀，那李白还有血手呢，这家伙，不是他俩伤害这么高呢？这哪吒，哎呀妈呀，完了，我这不值钱了吗？我操，这把对面手还挺长的，这家一守约一墨子一干将，这可咋整？刚才偷不了，兄弟们，那不对面没复活啊，我去偷去都搁家门口呢，把守约整死啊！那刘禅你老进线干啥呀？真他妈仇人！这功夫他又想起来打团了，还守住了。哎呀妈，一会儿龙给我打死个屁了，这把得咋赢呢？这给我盯死的，你这家给我盯的呢！哎我操！好，换一个，不亏，兄弟们，不亏！哎呀，刘禅，辅助你别偷塔呀，你偷的慢。这孩子，辅助你跟团，我去偷。完了，龙没了。龙肯定没了，李白打龙呢，龙没了没法玩了，完了，这下真完了，这回真打不过，伤害真高，哎，这波那孙尚香都打不动啊，那孙尚香打的李白根本就打不动，这把给我治了，这哪吒真看着我呀，玩米莱迪这个英雄我品了，玩这个英雄我品了啊，玩10局至少得输8局，就这英雄想赢一把呀，挺他妈看命啊。